人在家中坐，财从天上降。如果我告诉你做梦都能发财的话，那你怕是打死也不相信。就在重庆乌溪县，就有这么一位靠做梦发了大财的人。如今坐在家里数钱，钱自己上门。今天我们要说的是一位60岁的老人家在家中挖出神奇鱼泉的故事。在2008年的10月的一个晚上，李老汉做了一个很奇怪的梦。梦里有一个老神仙告诉他，说是在他家的院子下藏着宝贝，叫他赶紧挖出来。老人醒后对这个梦念念不忘，最后他居然真的照做了。意想不到的事发生了，地下突然涌出水，并且还从石缝里涌出了不少鱼。李老汉和他的家人欣喜若狂，于是许多游客慕名而去，为的就是看这个稀奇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雪，今天我们来到了重庆乌溪县，然后就找到这个神秘鱼泉，另外我们还找到这里的当事人，我们去问一下，问一下他要回事。你好，就是你做梦当时是好多岁做的梦哈哎呀，67、8的。67、8，你今年好多岁了我已经是80岁了。 ？80岁了。哦，高龄了。你身体看起来很好嘛？哎呀，老的。当时挖了好久了？当时啊，吧要半年子的。半年啊？哇，你坚持了半年啊？是为了你会坚持半年呢？你就会一直相信他？那我相信。相信啊。他就是连续托了2晚上的梦给你，然后你就开始挖是吧？哦，拖了2个晚上。那有没有人训斥你不要挖了，只是个梦而已啊？没得。没得人训斥你。你家人也没有？我考虑考虑了，我打不了我了。哦。当时你的家人也支持你是吧？当时你的家人也支持你挖是吧？哪个支持啊？都是打不支持。家人不支持是吧？就是你一个人坚持是吧？不容易。用了几个钱呐，那我的责任是最大的。你要搞出来有东西，差不多，俺每年我那个钱就付得起啊。他的当时也花费了很多钱啊。太惨了，说到吧，你搞啥的？你搞得好嘛？这个话不要钱买，我的责任是非常大，所以。是，太不容易了。我当时你应该也花了很多钱啊，搞这个。花10多万。10多万啊！爷爷你好，你方便你告诉我你什么时候做的梦？2007年正月18的晚上。晚上啊。古历正月18。他一说了晚上，我回家也做一个梦，看一下能不能发财，像你这个爷爷一样。是冬月18是吧？是冬天的话，就是。对的。你做梦之后呢，就好久开始挖的呢？第二年2月，古历2月初2。开春了之后，过了春节之后2月份开始挖。那为什么拖到第2年后呢？你按说信迷信，那是信有点迷信。2月初2是古德会。还有刺客讲话呀。好的，谢谢你了哈。这个就是它的神秘鱼泉的下方，它是应该是一个暗河上面是。我们现在已经来到这个神秘鱼泉的地下室，因为它是在地底下开凿出来的嘛，所以它地下是有暗河的。然后他们是靠那个什么人工还有那些炸药的帮助下，然后在深10多米的地方，然后深的凿出这么大一宽的一个现在地下室，应该是说。可以看到这个大厅真的是好宽敞呀，在硬生生的石头下凿出这样一个这么宽的地方，真的是不容易。哇，这里还有鱼，好勇猛啊！这个鱼，好活跃。哇，那个什么鱼，那个什么东西？看着好那个。好可怕！哇，这不会是娃娃鱼吧？有点像鳄鱼。然后我们再到那个冒鱼的那个泉口去看一下。从这里还得走上几分钟吧，应该1分钟左右。这里面特别的冷。
特别的凉快。哇，这个网上面也有鱼，但是这里面好多钱币，为什么会不少钱币在这里面？有什么寓意吗？我们再到旁边看一下。哦，这里有个人，我们等一下啊。随着这个神奇的鱼泉啊，这个名气越来越大，所以有的人不远千里来这里看这个神奇的鱼泉。上面就是那个神奇鱼泉的泉眼，我们下去看一下。可以看到里面大大小小的鱼有好多呀。哇，这个鱼长得乌漆抹黑的。它这个应该就是一个暗河的流向，然后那个鱼不停的从那个洞里面给流出来，然后再聚集到这一起的。我们现在用相机伸到那个水里面，给你们看一下这个鱼。我们刚才看到上面有这么长的鱼，长得像鳄鱼，会不会也是从这里面游进来的呢？刚才那个李爷爷已经透露他的做梦秘诀了，一定要冬天，一定要晚上，发不发财就看你们了。在这个鱼泉的上方有一个牌子，上面写的是这个简介，通过中央电视台请到的专家实地勘察和研究，介绍了鱼泉的位置属于喀斯特地貌形成的地下暗河。神奇鱼泉的洋鱼和油童子鱼正好适应暗河里面的环境，它们能够自由地在暗河里面生长和繁殖。李家正好把这个房子建在了暗河的出口上面，李长全正好把那个鱼泉的出口挖开了，李长全就是刚才那个爷爷，就形成了水和鱼的一个通道。随着天气的变化，或多或少的鱼泉就从这个鱼眼出来，所以我们看到上面的鱼，随着时间的变化积少成多嘛，所以就形成我们现在所看到的鱼，它会聚集在这个同一个地方。